谁说三十不学艺？五十岁的老大哥还在学艺了。看看我们的机器。胡金海爷他不是。谁说三十不学艺？五十岁的老大哥还在学艺了。看看我们的机器。胡金海爷他不是。谁说三十不学艺？五十岁的老大哥还在学艺了。看看我们的机器。胡金海爷他不是。